我和老公去坐游船，不料老公拍照时失足落水，请了一个老妇捞尸，但老妇却要求尸体捞上来后陪他过一夜。我气得要揍老妇，老妇不屑地说：“我的规矩就是这样，女士不捞，男士陪我过夜。”新婚，我和老公去东山大峡谷坐游船，老公为了寻找绝佳摄影角度时不小心落水，瞬间没了影。因为我会水性，当即我要下水救老公，但一个船工拦住我，不让我下水。落水的是我老公，我急了，是你爹都不行，你老公人肯定是没有了，你要下去救他，你的命也要丢。这里落水我们都不敢救的，救就是自己死，你还是上岸找人捞尸吧，这哪里行？虽说我和老公闪婚没啥感情，但我婆婆可是我研究所的一把手，当初就是婆婆看中我的能力，我看中婆婆的权利，我们一拍即合。如果婆婆知道她儿子掉水里，我见死不救，只怕我得滚出研究所。为了前途，我做事还要是下水。你可别傻，哪有人一掉到水里就马上不见？说明水里有东西按住人。你这要是下去，说不定也会被按在水里起不来。我被这番话唬住了。说的也是，掉到水里至少得冒几个泡再沉吧，哪有一掉到水里就沉得不见的？我瞅着这水颜色发黑，常言说水清则浅，水绿则深，水黑则冤，看样子水深不可测，我跳下去只怕真的没命。那船工见我似乎还不相信，从船上取下一个救生圈扔到水里，只见救生圈立即沉下去，但水面上却毫无波纹，看见没有？这里的水奇怪的紧，普通人根本不能下水，否则上不来。我脸上直发白，连救生圈扔到水里也沉，那人下去还不沉到底？大哥，那船怎么没沉？我马上又提出疑问。船是请高人特制的，这可不是一般的船，具体是用什么做的我也不知道。我听了就生气了。既然这里落水必死无疑，就不应该搞景区，更不应该有游船，邪门地方应该完全封闭起来才对。像四川地震后，很多景区都封闭，不让游客进入，以免发生危险。不料船工却咦了一声，说：“谁说是游船？我们这就是一个给两岸乡亲行个方便的摆渡船，不是游船。”我吃惊坏了，因为研究所里忙，我忙着做实验，两耳不闻窗外事。蜜月旅行都是老公在做攻略。我赶紧打开手机，百度东山大峡谷，原来只是个新晋网红打卡点。因大峡谷中的青霞断水域、鹅毛飘不起、芦花定城底和传说中的弱水相似，不知哪个网友发到网上，并附会上3000落水只取一瓢的佳话，引得痴男怨女们蜂拥而来，乘坐摆渡船喝一瓢峡谷水。那大哥，我去哪里找人捞尸啊？我不禁说话都有些结巴，好好的蜜月旅行变成这样，回去还不知怎样向婆婆交代。你上岸后去黄石村找一个叫张冬梅的女人。船靠岸后，我就到村子去打听张冬梅。这个张冬梅住在黄石村的最里面，在村民的指引下，我见到张冬梅。原来张冬梅就是捞尸人，但女的干捞尸真是闻所未闻。而且张冬梅年纪又大，60岁的老妇，长相也不讨喜，獐头鼠目，眼睛奇小，但眼睛里却泛出忧虑的荧光。我第一眼看到张冬梅就心生厌恶，觉得她不像人类，可以捞，但你必须同意尸体捞上来后陪我过上一夜，瞬时我气得肺炸，这不是让她给我戴绿帽吗？我抡拳就要揍张冬梅，但被村民拦下。张冬梅十分不屑，白了我一眼。我捞尸的规矩就是这样，女士不捞，男士陪我过夜，分文不收。盛怒的我被村民拉出来，他劝了我半天，说张冬梅近60岁还没嫁过人，性格非常古怪，太恨嫁，只能和男士在一起，满足当女人的心理。那其他人真同意她碰自己老公的尸体，我不可置信。反正我是忍受不了这种侮辱，这简直是丢女人的脸，传出去我的脸往哪搁？别人会笑说谁的老公尸体被人搞了，能怎么办？这东山大峡谷的水有70、80米深，你不找张冬梅找谁？我沉默了，这水深确实没法子捞，人潜水也就是30、40米的极限。村民又劝了我几句，我的心也不禁有些动摇。不管怎么说，尸体得先捞上来，不然见不到尸体。公婆绝对会闹我被人养马翻。另外婆婆是我这行专业的权威人士，她一怒，只怕我在这行会查无此人。反正老公已经死了，一具尸体就让张冬梅去折腾吧。我只得又回到张冬梅家里，张冬梅正在小桌前吃饭，见我回来便奚落说：“怎么改变主意了？好女不吃眼前亏。”我赔了一个笑脸，张师傅就按你说的办，等我吃完饭就去捞尸。张冬梅扔给我一件奇臭无比的麻衣，让我现在就穿上，等尸体捞上来后才能脱。这衣服也不知多久没洗过，臭得我要吐。张师傅，我有衣服穿上，这麻衣是用死人的毛发织的，基因这样鬼类会以为你是同类不伤害你。我打了一个冷战，问是头发织的吗？阴毛。张冬梅又白了我一眼，然后大口的吃起饭，我颇为尴尬，没想到居然用死人阴毛织麻衣，恶心又是怪异。张冬梅吃完饭后便带我坐船去捞尸，我原以为是一艘小筏子，没想到它竟然有一条可以载20来人的机动船，船一启动，发动机嗡嗡响，震得我耳朵生疼。开了10多分钟后，我忽然发现船驶去的方向并不是我老公落水的地方。张师傅，我老公是在青霞那里落水的，你这是开到哪里？我赶紧找张冬梅问情况，莫不是张冬梅听错地方？知道，我去取一样东西来，不然你老公的尸体捞不起来。张冬梅没有看我，握着舵，双眼望前，我这才放下心，又走到船头的甲板上。船开得很快，两岸青山峭壁林立，如刀劈斧砍般，真是连鸟都无法驻足。行迹半小时，前面出现一条支流，同样是在峭壁之中。船驶进这条支流后，四周忽变得特别安静，连鸟叫声都不可闻，一股莫名的寒意从脚底升起，沿着血管传遍全身，甚至头顶都能感到嗖嗖的冷意。大约又过了半个小时，前面一道青山屏障所阻，竟然无路可行船。看来这山就是支流的尽头，水是从山中发出来，离尽头处大约还有10多米时，一个巨大的黑洞出现在我眼前，那洞口约莫有2丈多宽，3丈多高，上面岩石凸露，泥土和石块不时的掉落。我回过头看驾驶舱的张冬梅，她似乎要把船开进洞里，果然船速加快，船头驶入洞口，石屑下落。我赶紧用手抱住头，万幸只有一点小泥土砸在手背上，洞里黑得伸手不见五指，脸上像有小风吹着，我感觉自己的脸在发白，头发也竖起来，一种被死亡凝视的毛骨悚然感袭遍全身。就在这时，船上的探照灯亮起来，当光芒落在洞里时，我吓得大叫起来。黑漆漆的石壁上渗着水，竟然挂着一具女尸，那女尸赤身裸体，纤细苗条，皮肤白得发光，头垂在胸前看不清样子。
但从身材来看应该是个美女。我瞅着那尸体，一时之间竟不知她是死是活。不过她挂在这石壁上肯定是死的，活人挂在这里也肯定会死透。机器轰鸣声停止了，船停靠在这洞中。张冬梅从驾驶舱里出来，你瞎叫什么？张冬梅扔给我一个卫生眼，害怕，刚才那种说不清道不明就毛骨悚然的感觉，我还是第一次。你穿着麻衣，一般小鬼不会动你，你别再一惊一乍，我年纪大了经不起。张冬梅毫不留情地训斥我，我也不敢还嘴。这黑漆漆幽深的地方，我要是惹怒她，她把我也挂在这石壁上，可不划算。张师傅，这里怎么有具尸体？我陪着笑脸转换话题，这是隐尸，捞尸就非得需要这个东西。张冬梅居然说这具女尸是个东西，捞尸还需要一具女尸，我百思不得其解。这具女尸对捞尸有什么作用呢？心里还有很多问题，比如这具女尸为什么会在洞里挂着？这具女尸又是谁？张冬梅是怎么得到这具女尸的？等等。不过我没敢问，其实也觉得问了她也不会说，所以我还是免得碰钉子。张冬梅伸手去拖那具女尸，似乎是想要取下女尸，但她体型瘦小，只把女尸托起，但取不下来。你过来帮我拖一下。我有点无语，捞尸是张冬梅的活，怎么叫我拖女尸？只是我不好拒绝。如果得罪张冬梅，她不肯捞我老公的尸体，那我不好向公婆交代。我慢吞吞地走过去，张冬梅连催好几声，最终我不情不愿地拖起女尸，手指触及女尸的肌肤，只觉滑腻，竟比我的皮肤还要细嫩，有弹性。她是死了吗？我不禁脱口而出。张冬梅没说话，狠狠地白了我一眼，别乱说话，又碰钉子了。我和张冬梅同时把女尸往上拖，便将女尸从石壁上取下来。这时我才发现石壁上有根手指粗的长钉子，那钉子在微弱的光线下发出黄澄澄的光。以我对黄金的熟悉，我可以断定这是枚黄金钉子。用黄金钉子挂女尸，也许真的只有张冬梅这种怪人才做得出来。张冬梅把女尸平放在甲板上，一声不吭地踏入驾驶舱里。机器的轰鸣声再次响起，船体向后慢慢地退出黑洞。我缩在船角，脑中总想着那女尸会活过来咬我的喉咙，然后吸我的血。此时船驶入峡谷，光线明亮，女尸的样貌也清晰地显现出来。如我猜测的一样，是个美女，不过不是古典美女的类型。她的五官很大，也很立体，属于浓艳系美女。如果活着，必定是个艳惊四座的大美女。可是我疑惑，女尸挂在石壁上很久，可为什么尸体不腐烂，还像活人的皮肤一样细嫩呢？1个小时后，船进入青峡，张冬梅又停了船。问我老公是不是在这个地方落的水，但峡谷中风景大多一样，我根本看不出来，我不确定具体位置，反正是在青峡落水。张冬梅没说什么，在衣服里摸出一张黄符纸，她先放到自己嘴里嚼了嚼，然后吐在手心里。我看过去，黄符纸已经被她嚼烂，散发出一股大蒜的臭味。张冬梅走到女尸前蹲下，伸手捏住女尸的下巴，瞬时女尸张开嘴，她将嚼烂的黄符纸塞到女尸的嘴里。起！张冬梅大喝一声，霎时只见那具女尸直挺挺地站起，一个转身，居然跳到水里了。眨眼间，女尸消失在水面上。我目瞪口呆地看着眼前的一切，简直不敢相信这是真的。半天我才回过神，张师傅，为什么救生圈扔到青峡里会沉？救生圈本是游泳者救命之物，没想到在青峡会沉底，完全不符合科学。这里的水邪，水底尸骨不计其数，冤魂不散，只要有落物必沉底。我不禁乐了一声，都是不小心淹死的吗？不是，是被扔到水里。张冬梅说到最后一句话时，眼中满是愤恨，甚至语气还有些颤抖。为什么会被扔到水里？我不解。重男轻女，生了女儿就扔到水里淹死。几百年来，这水里被淹死的女婴不计其数，谁染上怨气，无任何东西能飘在水面，而且水下的冤魂也是无时无刻的在找替身投胎。我沉默了。这帮重男轻女的父母实在可恨，比古人还无耻。古人虽重男轻女，也会给女儿准备嫁妆，不找女儿养老。可现代的重男轻女，不但不给女儿嫁妆，还要贪女儿的彩礼钱给儿子娶媳妇买房买车，甚至自己的财产一分不给女儿，倒要女儿给他们养老，养他们的儿子、儿媳妇和孙子，真正是把丑陋无耻发挥到极点。如果把这些重男轻女的父母扔到青峡里，那真是普天同庆，喜闻乐见。张师傅，摆渡船的船工说船是特制的，所以不沉，那是用什么东西造船的？我很好奇。所谓弱水并不是没浮力，而是水流太急，物体落水后迅速被水流卷到水底而已。但青峡的水却是不急的，水面平静无波，这令我找不到科学解释。用什么？就是用水底女婴的尸骨打造船骨，这样一艘船覆满怨气，怨气是上浮之气，自然能让船飘在水面，超出我的见识。怨气比泡沫的浮力还大，但想出用女婴尸骨打造船，这得是个什么样的天才哟！我是唯一一个被扔到青峡里生还的人。张冬梅悠悠的声音在耳畔响起，我吃了一惊，怪不得张冬梅刚才说话时愤怒的发抖，她也是重男轻女的受害者。可张冬梅是怎么活下来的呢？我还是没敢问，但张冬梅却猜到我的心思，她嘴角笑了笑，从鼻翼那里拉出2条深深的法令纹，因为我遇到我师傅，他救了我，教我捞尸。那你师傅真是神通广大，以为这句马屁可以让张冬梅心情舒畅，但张冬梅恍若未闻，眼睛紧盯住水面。我循着她的视线看去，一直平静无波的水面泛起了波纹，那波纹先是手指大小，然后慢慢的有如斗大，一圈圈的，只是那波纹有10几平方大小。只见水里冲出一股1米多粗的黑水柱，水柱冲得很高，冲出大概2丈多高，像喷泉一样回落。水柱渐小，但瞬间我的眼睛如被棒槌重击，在那水柱中我看到我老公的身影，老公穿着落水时的蓝 T 恤，下穿米色休闲长裤。与老公一起出现的还有那具女尸，2具尸体脸贴脸，老公的双手抱住女尸的臀部，好像在摸女尸的屁股似的。我无语坏了。张冬梅斜着眼看我，有意无意地说：“男人即使死了，也不忘好色的本性，只有女人才能把他的尸体引出来。”我这才明白女尸的作用，原来是用来引出男尸，怪不得叫引尸。忽然张冬梅咦了一声：“怎么了？”我瞧着她，不是引尸，这具女尸是谁？我大吃一惊，仔细的一看，这女尸皮肤较黑，而引尸肤色白皙，明显的不是引尸。张冬梅蹙着眉头，但她什么也没说，拿起放在船舷下的铁钩，将2具尸体勾到船下，过来帮忙。张冬梅招呼我，我和张冬梅一起拉铁钩，准备先将无名女尸先拉上来。
但没想到两具尸体抱得太紧，根本分不开，费了九牛二虎之力，才将两具尸体一起扯上船。看着纠缠在我老公尸体上的女尸，我心头冒出一股火，不管3七21，便去分开他们。只听咯吱一响，老公的手指被我掰断了。这女尸和你老公是什么关系？张冬梅问我。没关系，不认识。女尸全身浮肿，面目更是肿胀厉害，根本看不出本来面貌。估计死了有一段时间，她和你老公尸体一起出水，若不是生前有缘，就是死后有缘。生前有缘，我大概明白是什么意思，这死后有缘就不太懂。死后有缘是什么缘？要葬在一起，做鬼夫妻。我噗的一声，口水差点喷出来，这太搞笑了吧！我不但要让张冬梅搞我老公尸体，还要把我老公尸体和别的女尸合葬，绝对不行。老公尸体被张冬梅搞了就算了，毕竟外人不知情。如果把老公尸体和其他女尸一起合葬，这个脸我真丢不起。说着，我下意识的去看女尸，顿时我打了一个冷战。女尸的脸本来正对着老公的尸体，此刻竟然转向我这边，这个角度，她似乎在看我。张冬梅也发觉无名女尸的不妥，从口袋里摸出一张黄符纸嚼碎，抬起女尸的下巴，便将黄符纸塞进去，然后她一拉一扯，轻易的就将女尸从我老公尸体上拉下来。这时水面上又起了水柱，水柱落下后，一具身材窈窕的女尸出现，这次是那具隐尸。张冬梅照例用铁钩将她拉上来，3具尸体并排放在甲板上。我走到老公的尸体旁，在他衣服口袋里摸，他的手机居然还在口袋里，只是手机进水不能开机，等回去后找人修手机，留给公婆当个念想。返程时，张冬梅先将隐尸送回洞里，等到张冬梅家10天早就黑透，老公的尸体和那具无名女尸都摆放在张冬梅的堂屋里。张冬梅在女尸的头前点了一盏清油灯，并将一张脏兮兮的油布盖在女尸身上。你今晚就守着这盏清油灯，这是守魂灯，不要让它灭了，不然会诈尸。那张师傅你呢？我赶紧问。和你老公的尸体过夜。张丽梅没好气的白了我一眼，我立刻囧里个大囧。张冬梅喊我将老公的尸体抬到一间没有窗户的房间里，她便关上门。我讪讪地站在门前，忽然对自己很无语，我这是亲手把老公送给别的女人吗？也许我该给婆婆打电话告诉她这个噩耗，但要怎样说让她不把仇恨投到我身上呢？我确实对她儿子没感情，但对她挺有感情的，毕竟她是我这行的学术权威。算了，事已至此，我别站在这里被张冬梅发现，搞不好被她臭骂一顿。我委委屈屈地坐在堂屋角落的凳子上，窗外的月光从天窗洒进来，正好落在那具无名女尸身上。虽然身体和脸被油布盖住，但头发却像乱草丛一样堆在地上，沿着油布有一圈水渍，并且不断地向外浸润。想起小时候看的鬼片，溺死鬼走过的地方会有一串尸脚印。窗外的微风吹进来，女尸头前的清油灯火焰晃了2晃，我赶紧起身去关窗。刚走出2步，从里面房间传出轻轻的呻吟，瞬时我脑中一热，鬼使神差地向房门走去。站在门前，呻吟声更明显，那声音说不出是痛苦还是享受。我如同被蛊惑一样，伸手去推门，门并没从里面反锁，里面没有点灯，光线很暗，依稀的看到一个白晃晃的东西，像猪屁股在那里拱着。想不到张冬梅与花甲之灵比年轻人还生猛，真是如狼似虎。我不禁同情张冬梅，想给她介绍一个老伴安度晚年。这时身后一阵冷风袭来，寒意穿筋透髓，全身如坠冰窖。不等我回头，眼前忽的一黑，堂屋里的清油灯熄灭了。不好！我猛地醒悟过来，张冬梅说过让我守着清油灯，灯一灭女尸会诈尸。霎时一只冰冷刺骨的手搭在我的脖颈上，尖利的指甲似乎刺入我的皮肤里，微微的有丝疼痛。我大叫一声，身子撞开门，跌跌撞撞地向房间里冲去，不多一步，也不少一步，刚好摔倒在张冬梅的身畔。张冬梅还压在我老公的尸体上。黑暗中，我和张冬梅大眼瞪小眼，张冬梅有些不知所措，她大概没想到我会冲进来，抓起衣服就往身上套，诈尸了。我吓得口吃，一个黑影杵在门前一动不动，同时有一种奇怪的声音响起，滴答一声接一声。我悄悄地挪到张冬梅身后，打开手机的电筒向门口照过去，站在门前的是那具从青匣里捞起来的无名女尸。奇怪的声音是滴水声，腐胀的尸身不断地滴下水，女尸的脚下已有一大滩水渍。张冬梅也一动不动，两眼紧盯女尸，神色如临大敌。女尸的身躯快速地膨胀，头顶差不多要顶着门框，身躯也差不多把门占满，滴水也渐渐地变成糖水，水声哗哗，1-2分钟的时间，地面上已经全湿了。张师傅，我着急了。张冬梅仍是未动。我向着屋子里看，这间房没有窗户，门又被女尸堵住，根本没有逃生的地方。没一会儿，房间里的水已经漫过脚踝，鞋子里进了水，脚在鞋子里打滑。这时我终于听到张冬梅咳嗽一声：“冤有头债有主，伤害无辜，天地不容，终子为鬼，再无投胎之机。你若要与此男配阴婚，我承诺为你做到。”房间有10几秒的寂静，随后女尸发出几声刺耳的嘎嘎鸭叫声。我曾听人说起，鬼叫的声音像鸭子叫，没想到居然是真的。瞬间，女尸如同消了气的气球，恢复成原来的大小，地面上的水也开始渗入地下，眨眼就没了。我用手机照着地面，没有漫水的任何痕迹。张冬梅迅速地从口袋里掏出一张黄符纸，放到嘴里嚼碎，捏住女尸的下巴，将嚼碎的符纸塞到女尸的嘴里。霎时，女尸向下倒，张冬梅眼疾手快，扶住女尸的身体，一个转身，女尸就落到她的背上。你把你老公的尸体拖出来。说着，张冬梅先将女尸背到堂屋，我抓了抓头发，走到老公的尸体前，手指刚碰到老公的尸体，我不禁咦了一声。老公也是溺死，但身体并没肿胀，如正常人一般。这难道是因为老公泡在水里的时间短吗？堂屋里张冬梅在催，我也没时间细思，拖着老公的2条腿往堂屋里一去。我和张冬梅将2具尸体并排的放在一起。刚才的情况你也看到了，我已经承诺将你老公和女尸配阴婚，而且必须以夫妻之名合葬，不然后患无穷。我抿唇不语，这哪里行？我老公死了也还是我老公，我老公和别的女人合葬，那我算什么？这完全不是我爱不爱老公的问题，这关系到我的尊严。张师傅，把女尸烧了吧，鬼片里抓住僵尸要火化，这样僵尸就不能再作祟。你想的太简单，这女尸的魂未离体，你烧了她的尸体，只会增强她的怨气，到时魂离体直接成魔。
天地间就没人可对付得了他。张冬梅不满地白了我一眼，难道只能把他们两个配阴婚？张冬梅点头，必须如此。你和你老公本来就元宝，以后你还会有新家庭。我又抓头发，这次抓下好几根发丝，可我公婆还不知道他们儿子死了，我要私自做主把他们儿子和无名女士配阴婚，他们恐怕不会原谅我。你公婆是否原谅你，能有你的命重要吗？你若再阻止这女士尸变，我可就护不了你周全。张冬梅最后一句话加重语气，我听出她的威胁之意。我咬了咬牙，好吧，别以为我害你，我因你也卷入因果，惹上祸事，我自己也是凶多吉少。我瞅着张冬梅，张冬梅的神色凝重，看样子不是吓唬我。我知道了，你现在去村里找一床大红棉被，2只红烛，1根9寸9分长的红线，速去速回。我挨家挨户的询问，找了近1个小时，终于把张冬梅要的东西凑齐了。回来时夜色仍深，一轮圆月挂在中空。堂屋里，张冬梅在2具尸体前各燃上一盏清油灯，我点燃2只红烛，将大红棉被盖在2具尸体上，只露出尸体的头部，将红线这头系在你老公左手中指上。我接住红线的一端，张冬梅捏着红线的另一端，她非常麻利的便将红线系在女士右手中指上，快系！张冬梅看到我还没系，语气颇不耐烦。我心里哼了一声，将红线往老公手指上系。算了，就当我给老公纳妾。红线在老公手指上缠了2圈，刚打好结，那红线竟然自动的断开。张师傅，红线断了！瞬间，张冬梅的脸色变了。你再系，快！我又系了1次，这次红线依旧断开。不待张冬梅吩咐，我赶紧又给老公系红线，一连系了3次，红线却总是莫名其妙的断开。只见红线越来越短，剩下的长度不足10公分，还要细吗？我心里有些着慌。张冬梅摆了摆手，把你老公的生辰八字告诉我。我把老公的八字报给张冬梅，张冬梅在手心里飞快地画着，脸色也越来越黑。过了10来分钟，张冬梅突然发起呆，两眼瞪直。张师傅，你怎么了？在我的呼唤声中，张冬梅回过神。张师傅，为什么我老公的红线系不上？我小心翼翼地问，生怕惹恼张冬梅。傻子都看得出来，此时张冬梅满心不爽。张冬梅冷冷地看了我一眼，你老公早死了？啥？这一惊我差点被自己的口水呛死。张冬梅居然说我老公早死了，是我听错了吗？可张冬梅冷然的神，我分明没听错。张师傅，我老公昨天才死的好不？虽然他死了，但你也不该咒他早死了。我也来了脾气，从昨天到现在，我忍够张冬梅了。你老公死了1个月，张冬梅再次语出惊人，我脑中轰轰响，仿佛被雷劈中。等醒悟过来，我哈哈大笑。张师傅，我和我老公1个月前还不认识呢。是的，我们是闪婚，但我们也恋爱了10天。我觉得我看错了张冬梅，之前还把张冬梅当成高人，现在来看张冬梅就是个神棍，可能有那么点本事，但不多，都死到临头还不自知。张师傅，你一直对我恶言相向，我敬你年纪大，不和你见识。我压抑着胸口的怒火，你真不知好歹。我说了实话，你却说我恶言相向。你看看你老公的尸体像溺死的吗？他分明早就死了，所以才没有溺死鬼的样子。这句话让我怔住了。是的，刚才我还想过这个问题，只是忙着给老公和女士配阴婚，没工夫深思。我转头看向老公的尸体，虽然红被盖住他的身体，但头部并未遮住，他的脸没有变形肿胀，栩栩如生。张冬梅叹了一口气，我也是迟钝了，要不是红线系不上，我也想不到你老公早就死了。那为什么红线会系不上？我的语气又变得低三下四。因为你老公已经被配过阴婚。什么？配过阴婚？谁配的？配的谁？我瞪大双眼，奇怪的是一个接一个。